流水线。流水线这一个知识点啊，在考试当中几乎每一次考试都会考到。考察的时候主要是考这一个计算的问题，所以在这一个部分咱们会讲到流水线的基本的概念，并且会讲到流水线基本的一些计算的公式、方法和理念。首先我们需要了解到的是，什么是流水线？流水线是通过什么样的原理来提高整个指令的执行的速度与效率的问题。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个简单的示意图，就是左边这一个图。左边这个图展示了在没有使用流水线的时候，我们执行一条指令的情况。因为执行一条指令会分为取指、分析和执行3个步骤。好，如果说我们顺次的没有使用流水线，一条一条指令来执行，那么会是什么情况呢？首先我们要执行第一条指令的取指，再执行第一条指令的分析，最后进行第一条指令的执行。好，等第一条指令执行完之后，立即开始第二条指令的取指、分析、执行。好，这样看来我们只要是在每2条指令之间没有留这一个时间间隙，看上去我们觉得没有时间上的浪费，因为一条执行完，下一条立即开始了嘛。但真的是这样子的吗？不是这么回事。咱们看到我们画的这个图啊，画的这个图就能够展示出以顺序执行的方式，时间主要浪费在哪里了？由于取指、分析、执行这3个步骤是由不同的部件来完成，所以说我们把它细化来看，会发现有大量部件、大量时间是在空闲状态。比如说取指，取指只是第一条指令在整个的处理执行过程中的第一个步骤。在完成这一个步骤之后，取指的部件是处于空闲状态的，就我们这里可以看到2个空白的空在这里。接下来做分析部件，分析的过程中，分析部件是属于忙的状态，但完成它这一个小的时间片的任务之后，它也处于空闲状态了。同样的道理，执行也只用到了一小块时间片。这样子我们会发现，顺序执行的时候有大量的部件的时间片是属于空闲状态的。而流水线所做的工作是什么呢？是把这些空闲的片给利用起来。如何利用呢？在我们完成第一条指令的取指操作之后，第一条指令开始做分析。与此同时，我们开始第二条指令的取指操作，也就意味着我不需要等到第一条指令完全执行完我才开始第二条，而是取指完成之后，我就开始第二条指令的取指。这样的一个过程，这就好比在工业领域第一次去应用流水线技术是什么场景呢？是福特公司做汽车，原来在没有利用到
流水线技术的时候，福特汽车是如何制造的呢？组装的呢？因为主要是考虑组装这个环节啊，是分班组，一个班组负责把一台汽车装配完，才开始下一台汽车的装配。好，在这个过程中，福特就亨利·福特，就这个福特公司的老板就发现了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一个班组完成一辆汽车的组装，接下来立即开始下一台，看似没有时间间隙，实际上在组装这一台车的过程中，有大量人员是属于了休息状态、空闲状态。比如说有些人只装配发动机，我们知道一台车的话，你不可能所有人一拥而上，同一时间把这台汽车组装起来，而是在车架上面先装发动机，再装变速箱，再装外壳，再装什么玻璃之类的。好，这个过程中呢，一开始装发动机的人在忙活，装玻璃的人在休息。等到装玻璃的人忙活的时候，装发动机的人是在休息的。所以呢，造成了这种人工的浪费。后来呢，福特呢就提出来，用流水线技术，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得到的电视里面经常采访一些这个制造型企业放出的这一个工厂制造过程环节的一些画面，就是有流水线，由流水线的传送带把这个车呢传送过来，传送到每一个环节，会有相应的工人做他这一部分的小的工作。比如说这个工人是负责把轮胎把它放到轴上面，那他只要做一个动作，就是拿起轮胎塞到这一个轴上面。好，这个时候呢，汽车缓缓的进入下一个环节去拧螺丝。与此同时，下一台车到了这一个工人面前，工人呢再拉起一个轮胎，然后塞在这个轴上面。这样子呢，就使得工人的工作过程中没有多少时间的浪费。这样一来呢，就提高了效率。所以呢，流水线技术不仅仅只应用于相应的这一个计算机领域，很多其他的领域也用到了它，尤其是工业领域。这是流水线的基本概念，是为什么流水线能够节省时间的根本的原因。